圣经故事电视剧撒旦镜像奥巴马。I will give you the whole world if you will bow down and worship me. If you will bow down and worship me. 最演撒旦的家伙不是美国总统奥巴马吗？别担心，很多人和你有一样的怀疑，但用膝盖想，也知道堂堂的美国总统怎么可能去饰演邪恶的化身。美国电视影集《圣经》17日晚上播出这个片段后，引起观众议论纷纷，不解为何制作单位找了一个像奥巴马的演员来饰演撒旦的角色。制作单位后来发表声明说，饰演撒旦的演员是来自摩洛哥备受称赞的演员欧阿詹尼，他早在奥巴马当选总统之前就演过《圣经》中的魔鬼撒旦，演技精湛，还说撒旦与奥巴马如有雷同，纯属巧合。